千载传愿行，万古启德仪。欢迎收看《高僧行仪》。深受人面疮之苦的悟达国师啊，遍寻天下的名医，依旧无法治疗。在万念俱灰之下，国师想起了一段往事。多年以前，他曾经照顾一位西域的病僧，而这位病僧在痊愈之后，告诉悟达国师，如果他日后遇到了什么困难，可以到西蜀的九龙山相寻求助。古时候的西蜀龙山是现在的什么地方呢？相传呢，就是现在四川省的彭山。节目很高兴邀请到大爱电视台萧义军副总监来到现场。萧副您好。一凡你好。是啊，提到四川彭山，您好像因为采访的因缘也有到过那个地方哦，可以请副总监跟我们分享一下当时的见闻吗？ OK， 那个时候我们就是水忏演绎嘛，那演绎完以后，大家其实除了慈悲三昧水忏这个忏文很有兴趣以外，大家也很想去理解到三昧禅师到底在哪里，所以我们就到了那个中国大陆，我们就到那边去做了一下整个的这个采访。那其实三昧禅师呢分成三个，从山下往山上走就分成下三昧、中三昧跟上三昧。是，那我们去的那个时间大概是离四川大地震后差不多一年，那我们路演的时候是下三昧，因为它在山下，然后你就会看到富丽堂皇，有非常多的这个水忏里面的情节，它把它雕刻成这个铜像，放在这个走道的两旁，那每一个都栩栩如生。那在过程中你也会看到有一些历代的这个石雕在岩壁上或者是在牌楼上，所以它其实是一个新旧混合的一个部分。是，走到这个中三昧的时候呢， 就让我震惊了。为什么？它就四川大地震之后呢，其实它没有做复原，可能是经费的关系，所以你就可以只看到一个这个寺院的 主殿，那其他的部分基本上都震碎了，那旁边的罗汉啊佛像有一些也算是有所损伤，然后我就觉得很感慨。然后接着再往上走的时候就看到上三昧，那上三昧因为是在比较在山顶，所以它很小间，那在那个过程中你看到小小的一个寺院，就听到那个寺院里面的僧人就跟我们讲说，这个你们如果要看这个泉水的位置呢就在后面，所以我们就去后面去看，那就看到一个地方说当时的这个悟达国师就是在这边洗三昧水，那我们仔细看其实是一个小的池塘，那他用水泥整个把它整个这样罩住，那整个罩住以后，然后上面就写当时的这个悟达国师就是在这个地方洗涤他的这个人面疮，整个这样看起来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跟我们想象中的可能差距蛮大。怎么说呢，在下三昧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他好多的东西做得非常的新，到了中三昧的时候你就发现他是完全没有经费去做复健，那到上三昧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他保持得好像很古朴，可是为什么一个这个三昧水要用这个我们用那个水泥墙把它罩起来呢，然后就会有很多这种的疑问。不过呢我记得在四川赈灾的时候有一个经历，我跟上人报告了，也是类似佛事做损毁，那上人就有提到说其实啊佛像其实是一个我们的精神的寄托，其实它其实就是个木雕。对，所以我们常常在讲说，像在相法时代因为大家思慕佛陀的法、大觉者的法，所以开始雕像，产生崇敬的心，可是到现在末法时代的时候，很多人就是执着于那个佛像它是个艺术品，而忘记了其实佛陀教给我们的重点是什么，是佛法的本身，我们是每一个人需要借由佛法去洗涤自己的心灵，而不是看着佛像求神拜佛希望他帮助你，因为因缘果报是 自种其因自受其果。对，所以很多人现在就是本末倒置，所以为什么刚刚跟一凡说我一开始到这个下三昧的时候看到那些富丽堂皇的同样，我会觉得有一点点说好像变成观光景点的感觉，虽然大部分的人会可能会把它当观光景点去参观，可是我们还是希望所有的人其实去回来去看，重点还是回归到这个水忏这个忏文的内涵，我想才是我们在读这个三昧水忏文的时候比较重要的一个重点。就像我们在听上人在跟我们解释这些忏文的时候，他很
具象的把这些东西跟我们的生活跟我们的科学去结合，在每个人在读的时候能够去理解，理解完以后，哎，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其实我们崇信的不是佛像，不是艺术品，而是它真正的精神到我们的直到我们的心里头。感恩萧副总监哦，的确我们作为佛弟子看着许多的寺院造像啊，不仅仅是用艺术的眼光，更重要的是提起一份宗教情操，唯有如此才能够用这些来转化我们的生命，增加我们的道心啊。悟达国师饱受人面疮之苦啊，而我们在剧情当中也看到大师生病的时候，身旁有一位他的弟子门生一直随侍在侧，他就是僧彻法师。节目很高兴邀请到郭凯明教授来到现场。教授您好。一凡您好。是提到僧彻法师啊，他也是佛教当中相当有成就的一位祖师大德，请教授跟我们讲讲僧彻法师的生平。僧彻在《宋高僧传》里面有他的传记，而且是就接在悟达国师之后，是就把他们师徒放在一起。很可惜的，在僧传里面，他也说我们不知道僧彻法师他的籍贯，甚至他的出生年月日，哦，这更详细都不知道。嗯，但是只知道说他从小就很聪明，非常的聪慧。而且从小就非常的如慕悟达国师的名号，从小就已经立定志向要当他的学生。那在悟达门下其实杰出的学生徒弟非常多，可是在当中最得悟达国师心意跟最能够传他衣钵的其实就是这一位僧彻法师。是在僧传里面是把他比喻成他们就像颜回跟孔子一样，师徒相得益彰，因为颜回颇得孔子的青睐嘛。同样的，僧彻年纪虽然轻，也甚得悟达国师之意。那在他们两个师徒很有趣，悟达国师的著作非常多，那每悟达国师有新的著作的时候，他就是直接去一封信，然后附上他的著作，跟僧彻说：“哎，你能不能写个导读啊？或摘要，或者著述？”僧彻也都很快就完成了。是是，像在我们举一个例子好了，悟达国师曾经写过一本书，就是《舍曼经疏》哈。那最后僧彻法师帮他写了一个法愿，等于就帮他做一个注解，然后他写完马上就寄给他的老师看。悟达国师看完之后只回了他84个字，那其中有两句就是这么写的：官君法院思冲虚，能解我真圣任有余。那僧彻法师看到这两句之后，哇，整个感动到不行。那什么意思呢？就是悟达国师看完他写的法院之后，发现哇，你真的写得非常好，而且呢甚得我意，我很多没有讲出来微言大义，你都帮我说了，你都帮我讲得更清楚明白，不愧是我得意门生高徒。所以僧彻很感动，等获得老师认可。那在僧彻法师所处的时代里头呢，其实来自道教的攻击蛮多的，所以他们佛道之间常有论辩。那僧彻法师他常常也出来写文章，或跟这些道士道场们辩论，那往往都是只要一出现，哇，这些所向披靡，是连这些道士也都不敢跟他辩论，因为僧彻法师跟他老师一样，其实遍通三藏之外，儒释道他都有涉猎。而且呢当时呢他是有金江论海之称，那也因为他常折服这些外面的攻击，所以当时人称他为法将。法将佛门龙象，这个法将护法之将。
那也因为如此，他颇得当时皇帝的喜爱，所以都把他请在内道场里头，所以所有内道场的事情都归他去总理。而且呢，最后不是只有悟达国师有一个丞相座，义宗皇帝也曾经赐了一个旃檀木所做的一个法座给僧策法师，在咸通十一年的时候，后来还赐他一个净光大师的封号，算是一个蛮大的殊荣。所以师徒，你可以说两个是互相回应。是，以上感恩教授。悟达国师与僧彻法师之间师徒相互辉映，透过教学相长延续佛法的命脉。而他们师徒之后还有什么感人的互动呢？就让我们继续观赏高僧传悟达国师了。感恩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再会。背堂道德经有云，上师问道勤力行进，中师问道六顺六目，下师问道大巧尽，不巧不足以为道。